欢庆圣诞节，保阳普阿社区发展协会是台北甲彰化家扶中心共同举办亲子乐游圣诞节庆祝活动。中辈除了甲幼童做伙耍游戏以外，社区阁特别准备一挂佚佗物啊，要送予家扶中心的囡仔，气氛温馨热烈。欢庆圣诞佳节，保阳乡普阿社区发展协会邀请彰化家扶的小朋友来甲社区甲阿公阿妈做伙耍游戏。丁啊也来回敬圣诞卡片感谢，就很有心，就说是不是可以提供给家父，那我们就说我们就跟家父联络一下，然后家父刚好今天要过来跟家那个我们的社区的长者共度圣诞，那我们就利用这个机会把玩具就乡长就赠送玩具给家父这样子。这一活动也来表达一份对家父儿童的关怀，另外社区志工也来到中部做秘密的雪 Q 饼。很高兴哈、哦，那个教务中心能够利用这个机会跟社区的长辈互动，教务中心是在我们百年古井那边有一个政府的单位，县政府的单位，他很希望他时常带小朋友在这边跟我们社区的长辈一起欢度圣诞节，还有什么其他的节日都很非常欢迎。老人关怀据点配合疗愈活动让长辈走出来这样子。那今天我们在社区里面办雪 Q 饼，然后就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欢祝圣诞节，然后祝福大朋友小朋友们圣诞节快乐。保阳乡长柯文斌也来到现场关怀社区长辈，和阿公阿嬷做伙欢唱跳舞，现场气氛真热烈，也让社区关怀祭典充满圣诞佳节的气氛。在彰化新闻林桂英、保阳采访报道。